欢迎收看中嘉新闻周报，我是吴佩珊。日韩美食备受欢迎，除了亲自飞去国外享受，在高雄也能吃到正宗的韩式料理。由韩国厨师长亲自手做的韩式饭卷，号称比韩国本地的更美味。人气米热狗超狂牵丝画面，更是引起一阵打卡热潮。外皮沾满砂糖的韩式米热狗，裹上自制的面团和手切马铃薯块，放入油锅，金黄酥脆的外皮马上滋滋作响。现点现做的美味，藏着浓郁起司和热狗内馅，用手一撕还能拉出超长牵丝。如果说你在韩国的话，可以吃到的一些街边小吃，我们这里都可以吃得到。就比如它传统的就是有热狗跟饭卷，厨房长就是韩国人，然后由他来开发研究。最喜欢他们家的米热狗，很好吃，因为也蛮喜欢吃 cheese 的。然后之前有在夜市就是买过类似的，觉得都没有这边的好吃。我们的粉的话都是现做，然后让它发酵大概30分钟，才可以去做这样子。然后我们的油适时会控制它的那个油的品质，然后会予以更换。唯一不同的跟我们台湾的热狗最大不同处，应该算是我们的不油腻，然后你放软也很好吃。将煮好的白饭撒上细盐，与香油充分搅拌后，铺在同样刷上香油的海苔上，就可以放入各式配料。黄萝卜、火腿、牛蒡、甜不辣、蛋丝、蔬菜缺一不可。正宗的韩式饭卷也是老板的最爱。饭卷吗？自己做，自己开发。因为饭卷，韩国做的方式一样。还有芝麻叶饭卷，韩国也芝麻叶做。味道比较好吃，我都好吃，都喜欢呢。我们的饭卷跟其他人不一样，我们的饼皮啊什么，都是韩国的那个海苔，然后饭我们会加少许的芝麻油跟一些韩国的精盐这样，然后我们里面都是一定会有那个甜不辣，还有牛蒡跟那个它的海苔这样，就是还有它的蛋，还有那个菠菜。算是材料当中会比较好的这样。我们的材料是韩国过来的，除非是有一些青菜是当地取材，就用台湾的东西。我昨天晚上有来，我觉得蛮好吃的。对，觉得是很正宗的韩式料理。嗯，对，这是海鲜炒满面。哦，对，然后之前都会点别的东西，因为它有很多就是韩国比较道地的食物，是一些那种连锁的韩式餐厅没有的。对，所以我觉得口味来说是算蛮道地的。不论是内馅丰富营养的韩式饭卷，还是最受年轻人喜爱的韩式米热狗，都能透过韩国主厨品尝最道地的韩式美食。记者魏国庆、李品龙高雄报道。在物价高涨的时代，凤山有一家面馆却依然坚持铜板价的美味，35元就能吃到酱香浓郁的麻酱面，就连手工馄饨配上大骨熬成的馄饨汤也只要30元，用真材实料换来顾客座无虚席的支持。一到用餐时间，凤山这家平价面馆总是座无虚席。招牌手工现包的馄饨，个头饱满，馅料鲜美，搭配以猪肚与大骨长时间熬煮的汤底，味道浓郁香醇。光是一碗馄饨汤就足以让人饱足满意。汤品的话，基本上我都是喝那个馄饨汤，对啊，然后因为它的馄饨很大颗，然后又就是等于是说就是汤头又就是很适合，就是吃完辣之后再配这样子。馄饨汤的话，我们馄饨当天的话就是会现包起来，跟别的馄饨比较不一样的是，我们馄饨其实还蛮大颗的，所以如果真的想要吃的话，可以喝一碗汤，馄饨汤其实也会有那个饱足感。然后因为我们汤底是每天都会用那个猪的大骨，然后再加上猪皮啊那一些下去熬煮，因为放猪皮啊这样它会有胶质的话，这样汤都会比较浓郁，颜色会比较好看。招牌麻酱面一碗只要35元，不仅价格亲民，味道更令人惊艳。由老板亲自调制的麻酱香浓滑顺，与细面完美融合，再加上一点汤底提润，让人吃得更顺口。一旁现切现煮的卤味选择多样，入味却不死咸，也是顾客最爱的配菜选择。我们店里比较推荐的是麻酱面跟馄饨面。不然就馄饨汤系列的，因为我们麻酱的话是采用纯麻酱，那我们的麻酱它真的非常的香，如果你来吃的话，真的可以试看看。那搭配上我们的细面的话，它可以跟它那个汤汁还蛮好融合的，
对，所以来吃的话，真的可以试试看。我们很常来，就是几乎每个礼拜都会来一次。其实我最喜欢吃的就是今天点的那个麻酱干面，然后有时候我也会吃那个牛肉汤面啊，因为他们的面就是很细很好吃，很有嚼劲。我比较常点那个他们的牛肉干面了，他们的面吃起来比较不会那么的软啊，吃起来比较有嚼度啊，不会像一般的那个面那样子，就是吃起来比较烂。家里人介绍，今天就一家人特地过来吃看看这家面。我们点肉燥干面，我喜欢吃肉燥干面。用时代的好味道与亲民的价格虏获在地人的胃，也成了许多老顾客的日常美食。记者洪俊杰、李品荣高雄报道。夏天来了，冷气机开始长时间运转，却也悄悄制造社区纠纷。冷气滴水问题年年上升，不仅扰人清梦，还可能因此吃上罚单。高雄市环保局统计，光是去年起就累积超过1000件的陈情，裁罚金额突破数万元。提醒民众，冷气排水没有处理好，不止邻居受害，荷包也会跟着流泪。目前2楼冷气机正在滴水。冷气水从水管缝隙间缓缓渗出，一滴一滴的落在邻近的巷弄间。早上或许不会很明显，但是在夜深人静时，这种声响可能就会变成老人的梦魇。许多民众坦言，如果住在大楼或是公寓，这种状况并不少见。地下来楼下抗议这样是有啊，会有听过。对，我们的公寓的话是它有管制说不能在外墙装设室外机，所以它应该都是装在阳台上面，就比较不会往下滴问。大楼或多或少都有这种状况吧。又到了炎炎夏日的季节，家家户户的冷气机全日运转不停。假如平常缺乏检查维护，放在窗外的室外机发生什么事，可能都不太会注意到。根据高雄市环保局统计，每年都会有上千件的陈情案件。从2023年迄今，开罚金额已经达到了15万元。统计112年，冷气滴水陈情大概1800多件。那13年有2400多件，那14年到目前大概有93件。这个数据可以显示，冷气滴水大概有逐年上升的一个趋势。统计12年大概裁处53件，13年，那14年目前大概裁处3件。统计大概近3年裁处金额大概15万元。高高挂在大楼外面的冷气机，管线脱落或是有发生漏水，如果没有人提醒，就很容易忽略。局处接获陈情当下，也会给民众1星期的改善时间。如果逾期不处理，才会处以1200到6000元的罚锾。民众在开始使用冷气的时候，也可以自行检修一下你的冷气的排水管是不是有接到一个储存桶，或者接到大楼的一个排水孔里面。假设没有的话，也请那个冷气师傅提早来检修。应该算合理吧？为什么？因为毕竟打扰到别人啊。有人反映的话，那应该是要处理啊，处理就不会罚了，所以我觉得还算合理。虽然多数状况可能属于无心之过，但是定期对自己住宿的硬体设备做维护检修，不仅能够延长机器使用寿命，也能减少对邻里的困扰，避免老人清梦。记者孙军高雄报道。高雄车站南侧地下停车场今年初启用，但就有民众抱怨入口无管制，衍生出机车格停满后，身障格位会被占用，违停挡住消防器材等乱象。明代就痛批，过去台铁大厅缺乏停车场指标，现在又有违停乱象，质疑台铁管理慢半拍。台铁则回应，东西两侧的停车场未完工前，先祭出总量管制，之后评估把部分汽车位调整成机车停放，至于违停车辆将依法举发。民众骑车进入停车场绕啊绕，却很难找到停车位。除了停车格之外，连身障格位、柱子及围架旁也都有车子停放。这里是高雄车站南侧地下停车场，今年初才启用，就有民众抱怨入口没有管制，衍生出机车格停满之后出现身障格位会被占用，以及违停挡住消防器材等乱象。假日有时候会很满，会找不到位置，就是可能要找位置塞。火车站附近的机车会全部集中到这边。假日的时候，是因为这个可能停车位的需求也比较高一点，对，所以是这样子才会比较那个。我们是骑摩托车，但是我们现在停在外面，先研究，因为我们下一次要坐火车啊。我们还在找啊，哎呀，对啊，找怎么来怎么出去啊？不好停，对啊，因为车子格数太少了，而且进出不方便，对啊，而且要进去有点蠢，对啊，还要经过那个很奇怪的
汽车停车场，然后才能进到大厅，对吧？因为觉得可以改善一下。过去台铁大厅缺乏停车场指标，现在又有违停乱象，市议员质疑台铁管理慢半拍，建议停车场内应该要规划弹性的停放空间，不该放行过多的车辆。原本设计啦东西南3侧的整个地下停车场，在机车格的格位是1133格，那目前南侧停车场启用的格数是253格。那其实253格启用完之后，可以发现，其实到了例假日的时候，可以说是供不应求。那民众其实都是过度停放那其实我觉得，如果说台铁为了处理，就是说为了让贴心体贴民众的这个停车需求，开放超过格数的车辆进来，其实不是坏事。但是问题是你里面的管理就要做好，就是说你可能要规划一些弹性，可能在例假日才会开放的区域，来让民众来超额的去停车。那但是呢，你必须要把里面管理好，不能够说让民众超额进来，结果他又停在消防系统的前面，那或者是去占据这个升降机车格。那其实占据升降机车格本身就会有罚则这个。不管你停在台铁还是停在外面的停车格都是一样的。那我其实觉得说，当然未来在今年下半年，剩下的大概800多个停车格会陆续的来开放，去满足民众的停车需求。但是在短期来讲，还是希望台铁可以把这个整个机车停车区的位置的规划把它给做好，把管理给做好。台铁回应说，将和停车场业者讨论，在东西两侧机车停车场尚未开放之前，将南侧部分汽车停车位调整成让机车可以停放。台铁也会要求业者落实总量管制。至于目前占用升降格位的车主，将依规定通报给高雄市交通局，违者可以处新台币600元到1200元以下的罚锾。记者张世明高雄报道。随着中油公司正式成立，总部南迁推动专案小组，楠梓中油厂区土地再次成为各界关注的焦点。而当中争论最久的宿舍区土地规划，有议员提议是否如同眷村搬迁一样，保障居民权益。台积电落脚楠梓，带动整体房价飙速成长，而周围闲置土地也备受各界关注。随着中油总部南迁成为定局，争论多年的宿舍区土地该如何处置，也再次浮上台面。宿舍区红蓝红玉红龙这几块土地本身是嘛，甲市长建议过几啊道啊，看这块土地到底是要安怎来使用较好。那边董事会目前还没有在中油内部还在做评估啦。对啊，我是说我们要积极跟会，这个部分我们也是跟中油密切在联系中，都有在接触。对，但是我是觉得我们一部分来啦，先把我们那个中油台积电旁边那个部分先做起来。这样的话会比较让中油比较有这样的一个阶段性的这样子一个布局啦。紧邻台积电的楠梓中油厂区，员工宿舍聚落能居住的许多民众，而随着中油总部确定南迁，余下土地将再次投入开发利用，这群居民该何去何从，也成为未解难题。就有议员提出，是否该比照眷村模式，给予民众实质保障。中油总部已经南里啊嘛伊具体厂区那边是拢这楠梓产业园区嘛但是伊的社区这边就是红蓝、红玉、红龙这是迄个具体中油员工在住的所在本身是建议讲遐会当比照建村改建成略都跟略改建地上权还予迄个中油的子弟土地权甲还予咱迄个经济部呢？副市长表示，目前中油尚无对宿舍区方面的规划，市府也将积极与中油联系讨论。随着台积电厂区一步步完工就位，周围的土地开发利用将更显迫切。仅期望市府能有更加妥适的办法，在开发的同时保障居民们的权益。记者陈奕轩高雄报道。荣获英国世界柑橘类果酱大赛金牌而闻名的果酱男孩林伟勋，透过台南市议员李宗翰与台南市农业局的促成，在后壁区新家里社区活动中心和在地桑葚农家共同发表全新研发的桑葚果酱，准备挑战即将在日本举行的国际果酱比赛。到底这项新研发的桑葚果酱有什么特色呢？带您一起来了解。前年以柑橘果酱拿到世界金牌而闻名的果酱男孩林伟勋，去年还以含酒类食材作品拿下满分评价。今年透过议员李宗翰媒合，结合市府农业局在后壁区新家里举办桑葚产业文化活动，
希望透过新农加入，让在地农产更创新。我们请到了我们的伟勋，我们的那个果酱男孩。那果酱男孩其实他的出身就是在过去曾经用我们的一些素材做果酱，在英国得过金牌，真的很谢谢他。那因为产业文化，台南产业文化，其实我们都很希望说在地的农特产品能够透过创新，那让新农回来，那做一些那个务实的传承。那其实桑葚其实是已经几乎是快遗忘的滋味。那我们后壁这边呢，还有好几公顷的种植量。那透过这个活动呢，可以让我们桑葚的这个元素呢，除了在后壁这边添加之外，还有在那个食品的添加上来做推广。那幸好说它也以果酱以桑葚这个元素来做一个那个食材的运用。那也希望说，透过这样的活动，让在地创生的一些元素能够更加丰富。因为后壁区新家里种植很多桑葚，果酱男孩今年以在地食材融入台湾水果，有香蕉与百香果等，制作出3种不同风味桑葚果酱，未来将带出国外到日本参加比赛。试了很多次，就觉得香蕉跟桑葚是蛮搭配的啊。香蕉会氧化嘛啊，桑葚是就是黑色的，会把颜色盖过去。对啊，就做桑葚香蕉会比较好看，颜色比较好看。对啊，有一罐是纯桑葚，就是单纯用桑葚去煮的果酱。对啊，有一罐是用那个桑葚加百香果啊，因为百香果的味道很香啊，加入桑葚之后会更香啊，就觉得吃了很多次水果，就觉得百香果最对味，对啊。大家想说，一小罐的农产品，可能说果酱，大家都爱猜，可能顶多卖50、100块。可是伟勋的加持之后，他把它透过它的调味，把它作为不同的品项之后，他就有办法把它卖成1罐500-600块的价值。那对于农村来讲，这是一个不可思议的过程。所以我们期待把这一些我们原本就很好的农特产品，然后透过伟勋的调制，把这些配方添加一些新的巧思，可以让农村可以走出到国际。大家对于到日本去比赛这件事情是非常期待的。那我们也祝福伟勋可以把这一些农特产品带到国际上去，得到很好的成绩。活动现场除推出桑葚果酱提供民众品尝外，林伟勋也以后壁地区多样水果原料制作出多款限量果酱，让吃过民众都赞许有加。期待借由此次与林伟勋的合作，推动在地农产加工与创意，能在日本比赛获得好成绩。记者林莹跟台南报道。根据烟害防治法规定，公园只要没有设吸烟区，就全面禁烟。台南市卫生局从今年1月到4月中旬，前往公园等禁止抽烟的场所稽查，就发现183件违规。因此，卫生局再次提醒民众，在公园抽烟不是自由，而是侵犯别人的健康，最高可罚1万元。很多老烟枪可能认为在公园这样的户外空间吸烟是天经地义，不过根据烟害防治法，在公园吸烟已经是违法行为。特别在市府持续推动各式各样的特色公园来吸引亲子运动，或是长辈外出活动之际却吸进2手烟，就是对他人健康的危害，最高将处以1万元罚锾。国家公园、国家自然公园、风景特定区及森林游乐区与公园绿地除吸烟区外不得吸烟，未设吸烟区全面禁止吸烟之场所，并于112年11月15日生效。除了吸烟区外不得吸烟，违者将依烟害防治法第31条规定，处以新台币2000元以上1万元以下罚锾。面对在公园、观光旅游风景区等违法的吸烟行为，卫生局接获通报也会前往稽查。自今年1月起至4月中旬，台南稽查禁烟场所已裁处183件违规。依烟害防治法共稽查禁烟场所16571家次，裁处183件的违规案件。另外，因应民众陈情公园吸烟的行为，加强公园的稽查，共稽查34次，那查获吸烟行为人17人。卫生局将持续稽查，以确保民众到公园都能呼吸到新鲜空气及吸收芬多精。
其实抽烟不只是个人行为，更是公共空间的责任，因为守法就是尊重，无烟就是共好，所以千万别在公园吸烟，还给下一代更健康的环境。记者顾文吉台南报道。北有白沙屯妈祖绕境，台南则是有城隍爷聚集大游行。台湾府城隍庙结合台南建成300年，特别聚集全台11间城隍庙，举办府城隍巡城记，以旧城轮廓做规划，巡经台南4大古城门，象征守护城市与百姓平安，充分展现宗教文化与历史的意涵。虔诚恭请城隍爷上轿，现代市长与古代市长一起展开睽违19年的台湾府城隍庙巡城记。今年建庙356周年，结合府城建成300年，活动比以往更加盛大。有别于一般的热热闹闹之外呢，我们更有深刻的文化意义，也期待市民朋友们大家一起来护持府城隍爷。这回邀请全台11间城隍庙大会师，包括都、府、州、县城隍爷一次到位，各大庙宇都搬出新奇的阵头以及文物。其中头一回南下的台北府城隍庙有7彩脸谱的钟馗，全台首义县城隍庙则是请出超过300年历史的5块自然神座，相当吸睛。府城隍巡城记，县城隍拿出了5块原始神座出来。记者现在就来亲身的来托教一段路。主人行的摆位，它是夏季、山川、红雾、雷神、大兴王五德，别人没有的，我们这一次特地要刚给请出来绕境。全然没有来这边绕境过，台湾就只有两个官方的，对，那所以说我们排第一阵嘛。入关安排别出心裁，城隍爷要真真正正的去巡城门，从大东门的迎春门走到大南门、岭南门，转往大西门、镇海门，最后从县城隍庙行军走到大北门、拱城门，由区长在行台接驾，全程12.7公里，总共走访31处宫庙和城门，地图上还结合文史地理资讯。路线和古早城门、城壁的关系，一般拢伫这张地图内面会当看会出来。互民众较知影伊城的位置伫倒搭，甲即个从咱遮有实体的城，就是东门城甲南门城。无实体的就是一定拆除就是西门城甲北门城。城隍有城墙与护城河之意，台湾府城隍庙希望透过绕境巡视城门，庇佑万民，同时回顾建成的历史，进一步体会城隍信仰所代表的守城精神。记者寿海滩的报道。台南市东山国中为了让学生了解在地的养蜂产业，近年来积极推动相关课程，不仅在校内设置实习生态蜂场，更邀请蜂农担任讲师，带领学生到户外体验采收蜂蜜的流程，让学生对家乡的产业有更进一步的认识。龙眼蜜是台南东山的重要特产，为让学生更加了解自己故乡的产业，东山国中积极推动养蜂特色课程，不只在校内设置养蜂场，同时与嘉义社区大学老师杨政伟合作，带学生来了解采蜜流程。今天是采蜜，采的是你们东山特有的特色，什么蜜？龙眼你拢知影龙眼蜜，这个特色就是你们东山这边的在地特色的龙眼蜜。那我们今天特地带学生来操作所谓的摇蜜的课程。那我们是跟嘉大还有嘉义社区大学老师他们一起合作。那也感谢我们校长来我们学校之后提出的这个养蜂的特色课程。那主要是针对3个方向去做讨论。好，那第一个，我们每校都要有自己的特色，然后刚好结合在地东山龙眼这个产物，然后我们去做养蜂的课程的设计。那再来第二个是我们也加入 SDGs 的环境议题，因为环境变迁对于蜜蜂它是一个很重要的指标。那第3个，蜜蜂是农业啦，那目前农业养蜂它有一个断层，那如果没有蜜蜂来授粉的话，那世界的食物就会少了
少了很多。跟着蜂农老师每个动作，将蜂框拿出来，把蜜蜂剥掉、割蜂蜡等步骤，最后放入机器摇蜜，一步一步跟着体验如何采收蜂蜜。继续做，你继续做，继续做，不要偷懒。可以切薄薄的就好了，薄薄的就好了。很好玩，可以认识到蜜蜂的新知识，还有养蜜蜂的过程。对，感觉会很刺激，然后第一次体验这样子。那会怕蜜蜂吗？会，但是还没被叮过。东山国中表示，采蜜课程过去在学校就曾做过，不过让孩子亲身来到养蜂场体验，这样更有意义。也希望透过这样的课程，让他们更加了解自己的故乡，同时也对环境保护议题更加重视。记者张硕维采访报道。台南老爷行旅超人气的干脆餐厅，5月份推出全新主菜。这一季的新菜单以融合为主轴，餐厅主厨巧妙融合东方和西方的食材以及料理手法，打造出丰盛精致又别具创意的春日美食飨宴。煎烤7分熟的鸭胸对半切开，摆盘后淋上特制的野莓酱，再来点蔬菜做点缀，吃起来口感酸甜。这是老爷行旅干脆餐厅所推出的系列主菜之一。像我们的鸭胸，我们是以樱桃鸭胸下去做，然后我们也是用西式的香料下去腌制，腌制完以后再用我们的煎过，然后再用炉烤高温下去把它锁住它的肉质。猪肋排啊，那我这一次也是尝试，就一样，我也是用西式新鲜香料下去腌制，腌制完以后再来做炭烤。那搭的是比较特别，我是把它搭玉米糕。不管是口感扎实的炭烤猪战斧，还是炙烤到外酥内嫩的青干鱼，经典法式手法演绎的红酒炖羊膝，到专为亲子客群设计的手撕猪肉结合酥软法国面包，5种不同的菜色满足饕客的味蕾。许德正许主厨他的这个欧法料理上面呢，能够帮我们带来一些新的新意。那除了5月份的新主菜之外呢，我们在呼应母亲节的部分，也推出了美丽妈咪。母亲节档期，餐厅还推出用草莓、覆盆子所做的蛋糕。端午节也有古早味肉粽、鲍鱼粽，甚至素食的猴头菇粽，提供顾客多元的节庆美食选择。记者周怀谈的报道。2025双北世界壮年运动会开幕在即，新北市政府配合举办新北市特色国民运动中心建设成果展，介绍全市18座运动中心特色与建设理念。侯友宜市长日前出席开幕式指出，这一次的成果展不仅见证运动建设与全民健康推动的耀眼成果，也展现新北市用热情迎接世壮运的心情。2025双北世界壮年运动会即将到来，新北市政府今天举办新北市特色国民运动中心建设成果展，介绍分享新北18座运动中心特色与建设理念。新北市长侯友宜今天出席开幕式，并指出，这次成果展不仅见证运动建设与全民健康推动的耀眼成果，也展现新北市的热情迎接世壮运。侯友宜也表示，新北市目前盖了18座国民运动中心，每一座国民运动中心都有一馆一特色，再加上每个建筑师的设计巧思，让每个新北国民运动中心在外观的量体上呈现非常具有特殊性。新北市现在盖了18座国民运动中心，其中有2座是海上国民运动中心，每一座国民运动中心都有一馆一特色，再加上我们建筑师的设计巧思。每个外观的量体上呈现的都非常具有特殊性，所以新北18座国民运动中心在这几年，因为设计新颖，里面的设施也设施一馆一特色，符合当地居民的需求，所以是一个全民共荣友善的一个运动环境，所以吸引了新北市民非常热爱的运动。新北市长侯友宜也期待未来新北市将新增6座国民运动中心，其中2座明年完成，期盼让新北市成为运动城市的指标，让全龄共荣友善的运动环境在国民运动中心可以被看到、被使用。国民运动中心现在已经盖了18座，未来
我们还会继续再盖6座，其中2座明年完成。我们一起努力，让新北市的国民运动中心成为我们运动城市的指标。也希望市民朋友多多热爱运动，让全年共荣友善的运动环境在我们国民运动中心可以被看到、被使用。新北市公务局表示，新北市特色国民运动中心建设成果展自即日起到5月21日，在新北市政府1楼大厅免费开放参观。现场规划2大展区，分别透过平面设计图搭配大事记，回顾了解新建历史与发展。另外，现场也展示8座运动中心的建物模型，期盼能让民众从不同的视野了解建物特色。欢迎市民朋友踊跃前来欣赏。记者肖世宏新北采访报道。桃园火车站广一地下停车场统包工程日前举行开工动土仪式，总经费是8.63亿元，施工期约2年半。规划与未来地下化后的台铁车站、捷运绿线、G07桃园车站以及周边台湾银行土地开发案整合连通，建构桃园地区重要的交通转运枢纽与城市发展核心。第1层移动土，开地平安，动土大吉。桃园市长张善政跟贵宾们一起为桃园火车站广一地下停车场统包工程进行开工动土仪式。市府交通局向交通部争取前瞻计划补助2.8亿元，以总经费8.63亿元新建地下3层、地上1层的建筑物，施工工期约2年半，逐步实现城市改造愿景。到位于我们桃园火车站后站的广一停车场预定地来主持我们这个停车场的动工典礼。这个停车场是代表我们桃园火车站地区一个开发的里程碑。这个停车场地下3楼、地上1楼，300个机车停车位，250个汽车停车位。我们现在设计到地面层，但是我们预留了空间，往上将来会透过促ชั้的方式盖到14层楼，同时跟桃园火车站未来的新站体也会留地下 B2 的连通道。旁边台阴的土地也会进行开发，也会预留通道，所以这个停车场可以说是我们的里程碑。将来到桃园火车站来搭车，我想在这边绝对是一个枢纽。车停好了，进行我们的交通的搭乘，或是到旁边的商业区进行消费，会是我们桃园车站最亮丽的一个里程碑。广一停车场基地位在桃园车站后站，临近前站跟后站商圈、桃园车站、客运总站跟未来的捷运绿线 G07站等大众运输系统，将提供汽车位250席跟机车位300席，并在地面层设置可停靠9席大客车的公车转运站。规划与未来地下化后的台铁车站、捷运绿线 G07桃园车站以及周边台湾银行土地开发案整合连通，建构桃园地区重要及交通转运枢纽跟城市发展核心。会在都市计划上面也跟台铁公司配合，会让现在铁路的上方台铁将来有足够的空间往上新建1栋到2栋非常漂亮的大楼。大家可以先来预见，这里将来上面会有14层楼。台铁那边等地下化做好了以后，站体往上也会有1栋到2栋非常漂亮的大楼。可以想见说，以后桃园车站将来会不同凡响。大家如果有机会去过，不管是松山车站或是南港车站台北的话，以后桃园车站会可以跟我们的这个松山车站、南港车站互相比美。停车场新建也预留结构强度，未来可以透过促餐机制导入商业跟交通多目标复合设施，最多可以向上增建到14层楼，也是周边区域发展的重要里程碑。施工期间会带来一定的交通不便，也请民众多加包涵，将打造桃园全新的门户，迎来长久发展。记者赖伟一同报道。许多老建物随着时间逐渐被遗忘。新北市一歌区有一群人用创作为老旧的窑厂空间注入新生命。如今迈入第6年，举办了一场作舞忘时特展，邀请大家来看看这座曾废弃多年的老旧窑厂如何摇身一变，成为艺术与生活交汇的基地。
红砖老墙旧烟囱，这里曾是陶瓷产业兴盛时期的古窑厂，如今则是创作者们的秘密基地。伙房由6位来自不同领域的伙伴共同打造，有陶瓷艺术家、厨师，还有服装设计师。他们在这座古迹建筑里找到灵感，也一起生活创作。这里的话，我先从那个杨庆林杨老师，他是在中湖国小当老师，那现在已经应该20多年了。那一直从事教育界，那他本身的创作比较多媒材，那各种元素他都可以切入。那再来就说，他也把这份美带给一些学子，让他们从小就可以接触到美。那这一块是我比较佩服他的。第2位的话，应该我比较欣赏就是西 House 主理人陈美霞，她也是我最后邀请进来。那她本身在这个产业界里面，它的一个品牌，我觉得很有味道。那一些公益的理念也相当棒，我也很希望说他能把这个能量带来莺歌，啊，这个是我自己的期望啊。还有一位就是也是让我一直觉得说，在人生过程可以遇到这样朋友，是我也算幸运。就是刚刚你有采访过那个黄茂松，后来他对这个空间应该有感觉，来承租。承租的过程之间跟他互动，就觉得这个人很有那种南部的那种热情热忱，然后跟他相处没什么压力。那这也是一般我们在找寻伙伴最直接的感觉，就人跟人相处那一份真诚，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讲是很重要的。所以不管他做什么行业，对我来讲，这种感觉对了，我就很希望能够邀请他一起当我们的伙房伙伴。再来就是我们另外一个伙伴钟承恩，那也是我跟他配合比较多的，因为我创作上也是属于多媒材，但是呢，就是不会做茶壶、茶杯。那这一块就是有赖于承恩。另外一位叫欧长坤，他本身大概是很喜欢茶碗，所以一路上就是不断的坚持做茶碗。那他本身除了茶碗之外，书法、花艺这一块也都是他专精蛮久的。那再来就是说，他太太李幼莲，也是从教职退了下来之后，然后跟着先生一起玩陶。从荒废到重生，伙房走过5个年头，举办了一场作五忘时特展，呈现一路以来的作品与转变。展览中可以看到陶瓷、服饰及料理等创作如何与空间互动。那过程就是不断的去收集旧材料，因为大家口袋资源算有限了所以就是能够从一些废弃物里面去找到适合我们要的。我觉得这样的一种空间美学比较有别于市场上面专业的艺廊，可是我相信这样的那一种人的温度会带得更多更深，而且这种感觉也是伙伴们大家都蛮喜爱的。也希望说藉由这样的一个老空间老味道，可以让在地的一些老空间也可以慢慢的被用美的角度去建构，然后去保留。伙房融合了多元的创作，也成为在地文化的新据点。艺术家江坤奇表示，希望未来能办更多的展览与活动，邀请民众走进来，一起延续这座古迹空间的记忆。记者施凯文新北采访报道。桃园机场免税店业者为了实践企业社会责任，响应永续减碳目标，支持并推广台湾小农与品牌，携手桃园在地小农品牌大贺米，推出一系列在地米食料理，在桃园国际机场餐饮据点贩售，实现 ESG 产地直送、减碳永续、支持地方创生的3重目标。桃园机场免税店业者为了实践企业社会责任，响应永续减碳目标，支持并推广台湾小农跟品牌，携手桃园在地小农，导入荣获全国10大经典好米肯定的大贺米，推出一系列在地米食料理，在桃园国际机场餐饮据点贩售，实现 ESG 产地直送、减碳永续、支持地方创生的3重目标。生仁仓免税店跟桃园在地的品牌大贺米合作，然后产地直销直送。当然，我们希望桃园国际机场的旅客呢，可以享受到台湾米的美食哈。那么，我们也希望能够行销台湾的美食文化。
大贺米是在地青农陈世贤从屏科大的食品研究所毕业后接手加州农务，花了7年时间让收获量增加3成，更进一步改良品质。他很高兴有机会跟免税店一起合作，可以让更多人看见在地好米。就是其实对于这种企业采用在地食材这样子的一个部分，其实真的是很开心啊，因为表示自己这几年的努力，其实慢慢的都被大家注意。那也很就是感谢，就是公司他们每年为了这种节能减碳，慢慢的进步在努力。那很像我们一直默默努力在进步这样子一个方式。那当然未来不只是稻米啊，那也是希望说更多的一些在地食材啊，能被在地的一些企业多多的采用，然后慢慢的达到我们更多减碳的一个目标这样子。主厨表示，大贺米的品质非常好，有很好的香气，口感也很 Q， 希望透过美味的料理，让国际旅客都能品尝到桃园的在地好米。那个米煮完会有米心通透 Q 软，而且它 Q 度弹性都很好，而且吃起来会有一点那个米香，对，是一个很不错的在地的米。我用台湾的在地好米我去自己插秧去耕种，去衍生出来的一个不错的优质米。希望跟外国旅客一起分享这个上等的米。免税店业者跟在地大贺米从去年底开始合作，短短4个月便已经成功减少约1277.2公斤的碳排放。业者表示，未来也将持续跟各地小农跟台湾品牌合作，深化在地共好理念，将台湾美食及文化行销到全世界。记者赖伟一团报道。为了守护儿少的心理健康，基隆市政府结合基隆长庚医院跟维德医院，正式推动基隆市儿童青少年心理健康门诊，透过专人预约安排就诊的绿色通道，进行专业治疗，守护儿少平安健康成长。2、1，亚洲最有爱城市基隆市儿童青少年心理健康门诊揭牌成功。画面上是基隆市政府携手基隆长庚医院跟维德医院正式启动基隆市儿童青少年心理健康门诊，现场贵宾云集，包括议长秘书杨文和、市议员郑凯琳、秦真、何淑萍跟吕美玲，还有基隆地方法院、基隆地检署等来宾一起来见证，共同守护儿少的心理健康。儿童青少年心理健康门诊将透过专人预约服务的方式，提供有需要的儿童跟青少年进行心理治疗、药物治疗跟心理评估。儿童青少年心理健康门诊其实真的要帮助时下在边缘的年轻人，以及受到困难需要帮助的年轻人。那我想我们要做的这个目的非常的明确，但是呢，也感谢长庚、感谢维德都有提供很多好的医疗资源，让我们可以共同的来合作完成这件事情。顾名思义，就是要替儿童青少年的心理健康能够有多一分的关怀。那基隆其实我们上任以后一直希望做儿少能够多努力一下。事实上，我们随时在工作上都还是会看到校园里面有些暴力、有些霸凌，学生碰到一些困难等等。那这些我们都要努力的来把这些工作好好的防堵，然后希望能够让校园能够维持是一个良好的环境。那这样他们长大成人到社会以后，那才能够也更有竞争力，而且更快乐，成为一个真正好的一个中华民国国民。那首先要非常谢谢谢市长因为在去年9月的时候，我们法院有召开那个少年事件处理的联席会议。那谢谢市长呢，因为他长期以来对于青少年议题非常的重视，所以他特别有带了非常重要的市府干部来到我们的法院来开会。那在会议当中呢，其实诚如刚刚市长也有提到，我们法院其实是针对这个门诊算是重要的推手因为在会议当中我们有提案希望就是说市政府能够针对有身心症或者是有毒药瘾的少年，能够提供一个专门的一个门诊。那非常的高兴，其实市长他当下就在会议当中就首肯觉得说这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事情。那接着呢我们也非常谢谢张局长
他带领的这个局处的同仁里面，再结合我们基隆市非常重要的医疗资源，我们也谢谢长庚医院，还有维德医院，那谢谢在座的各位精神科医师。他所牵连的是一个家庭，甚至是一个学校那所以我们今天看到我们这个局长还有市长请了这么多局处的同仁在一起，就是了解到说这个问题不是只有个别的单位能够解决的它所牵涉的可能是这个家庭的背景，甚至整个社会的很多的事情这样子那我们医院能够做的就是说，我们希望说这样的青少年跟儿童呢，他不会被歧视，而且他的成长的过程也不会受到很多的影响。我们希望说，像市长的期望这样，能够帮助他们回到正轨，那未来能够真正的这个服务社会这样子所以我希望说，在我们大家的这个努力之下呢，我们能够把这样的年轻人，这样的青少年呢，能够在透过这个医疗的手段，或者是各方面的这个努力呢，能够让他们未来能够回归到社会。那也透过我们医院的这些努力呢，也能够有一些对这个过程怎么了解呢？那未来这样的问题就会慢慢的减少感谢我们2家医院，基隆长庚医院，还有我们维德医院，然后帮我们开设这个儿童青少年心理健康门诊在我们今天的揭牌仪式里面，也会有一个短影音带着大家从医院的那个动线，然后走到门诊的空间，然后看我们怎么样在这个儿童青少年心理健康门诊得到服务。那里面会包括我们的心理衡鉴，那来看我们的情绪困扰、我们的行为困扰等等的这些评估，然后还会有如果有需要药物的治疗或者是心理的治疗，那这些相关的儿童青少年心理健康的介入。那我们整个起心动念主要是因为市长在跟那个儿少庭的庭长，那在相关的会议的过程中，那发现说我们儿童青少年开始有一些人会有机会去接触到毒品，或者是不确定是不是含有毒品的电子烟等等的产品。那虽然在基隆这样的个案数还很少但是我们希望能够做到预防。那在有一些可能会有行为困扰或者是情绪困扰的过程中，就提早做评估，然后做相关的介入，去预防后续的毒品的使用等等相关的行为这样子。好，那所以感谢这2家医院来帮我们开设这样的门诊。那这样的服务呢，不管你是透过这2家医院，或者是透过我们卫生局的心理卫生中心，那我们都会来帮你做就诊的安排，然后预约，然后衡鉴，然后后续依照个别的状况去做后续治疗的安排。那希望基隆的孩子虽然少，但是每一个都是宝贝，然后都可以最健康，身体健康，心理健康，然后不被毒品、不被情绪行为困扰所害，然后都能够健康快乐的长大。市府整合医疗、卫政、社政、教育跟警政等多方资源，设立儿少心理健康门诊，期盼帮助青少年面对新兴毒品的依赖与心理困扰，透过专业的力量协助他们重返正轨。由我们共同守护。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基隆和平国小举办一场考古体验活动，以学校附近的圣萨尔瓦多遗址为主题，让学生透过视觉箱实作，亲身感受考古发掘的奥妙与魅力。孩子们化身小小考古学家，手持工具，在模拟地层中探索历史痕迹。刚刚你们挖出来这些东西，都是代表很多不同的人来这里居住，在这里生活，留下这些痕迹。学生们用汤匙、刷子和铲子等工具，在视觉箱中小心翼翼地寻找并记录遗物模型，亲身体验如何辨认、挖掘、保护与分析考古材料。体验考古挖那个东西的时候非常好玩。透过今天的课程，让我学到了和平岛的文化居然这么的丰富。让孩子们知道历史、感受历史。校方希望孩子在过程中培养观察力、推理能力及科学记录的态度。谢谢文化局的安排，能够让我们和平国小的小孩能够透过这次的活动，了解和平岛的历史，未来要成为小小的考古学家。
将抽化的历史教育转化为具体体验，让学习变得有触感、有重量、有深度，也让每个参与者成为时间长河中认真聆听故事的人。校方未来将持续结合在地的文化资源，开发更多互动式的学习活动，让学生在体验中学习，在学习中成长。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基隆市永康社区关怀据点的长辈们，每到礼拜二下午总是特别兴奋，因为这是他们期待已久的桌游时间。长者们自行组队，有的选择麻将，有的喜欢扑克牌，还有人专心致志地玩着拉密。永康社区关怀据点的长辈们，每到礼拜二下午总是特别兴奋，因为这是他们期待已久的桌游时间。长者们自行组队，有的选择麻将，感觉很好啊，旺爆了，很好玩呢。有的喜欢扑克牌，还有人专心致志地玩着拉密。拉密头一次要30分，动脑啊，比较不会失智。奶奶真的很专心，都玩到站起来了。不要气馁了。一位95岁高龄的奶奶玩4色牌游戏，让她笑口常开。好正哦，手脚不会僵硬，可以动动脑，还可以活络手指头灵活度。这位奶奶说：“就会至今呢，现在都不会，现在都不会，现在都没有。透过收开牌的动作，灵活了手指关节，是最大的收获。来中心教授日文的老师也被桌游时间所吸引，教歌唱日文歌唱啊，结果那个后来还有其他的课程哈，像比如说下午的桌游啊，或者是那个什么啊，他们都玩得非常快乐，所以说我就跟他们一起参与。透过各式桌游活动，成功让80、90岁的爷爷奶奶们保持脑力活跃、手指灵活，在欢笑声中成为长者们健康生活的重要一环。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台北市立联合医院妇幼园区近年来积极推动友善多元温柔生产，也就是俗称的水中生产。4月初，在助产士以及产科医师共同照护下，以水中生产方式顺利诞生1名男婴，是多元友善生产、医助护3师共同照护的最佳实证。蔡小姐与夫婿以及他们的1双儿女，加上刚满月的男婴宝宝，在助产师林玉琴与联医妇幼院区团队陪同下，一起为宝宝满月祝贺。这是台北市联合医院妇幼院区首例以水中生产方式诞生的宝宝。然后了解，然后我自己也参与了解。以前都觉得没关系啊，交给医生处理就好了，就只有这种心态。可是我其实看到妇产科医生，其实他们真的太多人需要他们了，他们真的非常的重要。那也知道说，其实我们的参与有多了解，其实也是跟他们一起共同去努力的感觉。那会选择在妇幼院，主要是因为我还是很希望跟我的助产师能够一起迎接这个宝宝。那玉琴就跟我推荐妇幼医院这样子。那我们其实觉得这一次可以完成水中生产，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好像梦想实现的感觉。因为我其实第一胎就是希望可以，好像了解之后想要去经历这个最自然，然后让宝宝也很舒服的过程。但我就是不想下水，第2胎来不及下水，第3胎就是真的很，其实真的很感动，就是整个过程是非常平安、很顺利。其实凌晨4点开始宫缩，然后我其实画面都记得，就是从急诊室的入口进来，然后坐电梯，就是我其实受到很多的照顾跟帮助。然后我觉得在那个产房里面，我觉得我自己在回想的时候，当然阵痛真的很痛，对。可是我现在回想起来，那个痛已经不会记得那么清楚。可是我记得，我就是在痛的时候，听见工作大家的护理师，然后助产师，然后我的先生，然后我自己感受到，就是大家可能都有自己的想法，然后或是不知道要怎么开始去合作。可是在整个过程，我觉得我感受到就是一个协同、一个合一的过程。然后我觉得真的很感谢我的妇产科医生林医师，就是我觉得那是他的成全，我才有办法跟助产师一起合作。那我只记得我就是进到水里面，我会觉得哇，真的好舒服哦。然后他们
因为有点赤裸的在大家面前，有些时候我觉得旁边的人的眼神或者话语，其实对一个产妇来讲，真的我们来不及管我们的颜面了。但是我记得我坐在水里面的时候，我的助产师就跟我说：“妈妈，你现在好美丽哦。”然后我就觉得说，在这个 moment 还可以被称赞，就是觉得，其实我当下说不出来，可是我其实都记得。然后，整个在产房里面，包括院内的护理师们，大家都会帮我加油，或者有些时候不说些什么，对我来讲也是一个很温柔的陪伴。蔡小姐在充气水床内生下宝宝与全家的合照，以及与医护团队的合照。蔡小姐已是3宝妈，前2次生产都是由助产师协助生产，第3胎选择以水中生产方式产下，对蔡小姐来说是一次的圆梦之旅。其实在台湾推行水中生产已经10多年了。对，然后在医疗院所，其实已经有很多的诊所都已经有产池，就是自己的水池。对，那妇幼这边是我们自己带，就是充气式的水池过来协助他做水中生产的。那个这推行会很困难吗？还是说其实？我觉得不是困难，就是大家不了解。对，是因为不了解，然后就会觉得说，好，会不会有什么感染的风险啊？水要不要就是要完全消毒过的水啊，等等这些。但其实台湾的水质是很好的，就是台北市的水都可以打开来直接喝了。对，所以其实在台湾其实水质的方面倒是不用担心。我自己的经验其实是有，就是住在北投，然后他们的水打开都是温泉水那种就真的不适合。但如果是一般的自来水啊，都是 OK 的这样子，对。然后就是它是需要有一定的条件才有办法进行水中生产，对，就它不算是困难，就是只是说它可能有一些需要去配合的，比如说妈妈跟宝宝的状况，就是他的生命真相都要稳定啊，然后体力要足够啊，等等这些条件都符合才有办法执行水中生产。所以像这个个案，他其实虽然是到第3胎才真的可以完成他水中生产的梦想，对，就要天时地利人和的状态之下。然后他前期是跟助产师合作的，那在最后一段生产的时候，因为林副总他有些行程安排，在最后生产的时候是我跟助产师协助一起完成了这个 case 这样子。特殊性对我们来说还蛮大的。第一个就是说，以前我们没有这样子一个处理的案例过，那在前置作业其实很重要，就包括说我们必须去了解以及去准备说，水中生产有什么风险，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必须要做到什么样的一个设备条件，才可以去降低妈妈跟宝宝的风险，那这要去了解。那再来就是说，我们以前也没有特别去重视，或者是说还没有办法有余力去重视这一块需求的妈妈。那接下来我们做了第一个案例之后，接下来有需求或者是说有这样的兴趣的妈妈，我们都可以尽力的去配合他们的需求，这样子。所以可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分水岭。这有2件事情要特别讲。第一个就是说，先讲水中生产的好处嘛。那我为什么会有些妈妈选择水中生产？那是因为我们目前说有4大好处。第一个就是说可以缩短产程，然后促进妈妈的放松跟缓解焦虑。那医学证实也有说它可以降低妈妈的疼痛。再来就是说降低会阴部的撕裂伤，这些好处都是有被佐证过的。那在我们医院不断提供水中生产这样服务，跟居家的水中生产的差异性又再更明显的，就是说我们可以提供及时的医疗的协助。因为在居家的水中生产是很温柔、很舒适的环境，但是有的时候有一些少数出现的紧急状况，可能就没有办法很及时的处理。那如果我们在医院的环境提供水中生产的话，大部分的状况都是很顺利的。那如果有紧急需要医疗的协助介入的时候，我们的动作是非常快的，所以对妈妈跟对宝宝来说都非常的大增它的安全度跟那个医疗的那个介入的可进性这样子。妇幼院区推动友善多元温柔生产，依循医师与助产师的团队合作照护模式，理念核心在于尊重孕产妇的需求，参与生产过程的决策，同时提供专业评估、咨询、关怀，
建立母婴亲善环境，降低生产风险。记者温文俊台北报道。以上是今天的中嘉新闻周报，感谢各位观众的收看，我是吴佩珊，我们下次再会。